第三十八题，甲乙两灯泡连接如右图的电路图，若甲灯泡电阻为十欧姆，乙灯泡电阻为二十欧姆，电池电压为六伏特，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的选项问了一些电流跟电压的问题，图上显示甲乙两个灯泡是并联，然后跟我们的电池接在一起。我们晓得装置如果并联的时候，电压都会一样，所以甲灯泡电压跟乙电压相同，直接接在电池上，也就是他们都得到了电池的电压。题目上说电池电压是六伏特，所以甲电压是六伏特，乙电压也是六伏特，所以选项猪呢是错的。接着我们要去算算我们的电流大小，我们的公式叫做 R 等于 I 分之 V， V 等于 IR。 那么我们晓得甲灯泡的电压呢是六伏特，那么电流不晓得，它的电阻呢叫做十欧姆，所以呢我们的电流就是十分之六，也就是 0.6 安培，所以甲的电流是 0.6 安培。那么我们的乙的电阻呢是20欧姆，那电流不晓得，那么电压是6伏特，所以呢乙的电流呢是20分之6，也就是 0.3 安培，所以甲灯泡电流是 0.6 安培，乙灯泡电流是 0.3 安培，然后他们两个并联接出来流过我们的电池，那么并联的时候后总电流是分电流相加，所以总电流是 0.6 安培加 0.3 安培是 0.9 安培，所以呢我们的选项 A 是对的， 0.6 安培，甲灯泡 0.6 安培是对的，那么通过乙灯泡的应该是 0.3 安培，它是错的，那么通过电池的电流呢应该是 0.9 安培，这个选项也是错的。所以38题问我们说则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通过甲灯泡的电流为 0.6 安培。